你见过这么会写毛笔字的小萌娃吗？就是视频中这个小女孩，年仅7岁就能把毛笔字写得如此苍劲有力，行云流水，惊呆了我的小伙伴们。只见她下笔刚健有力，笔法秀逸潇洒，一个个笔汗墨宝的毛笔字就跃然于白纸上。好家伙，自己活了几十年，还不如一个没换牙的小姑娘。就说这个年纪的孩子，一般会写自己名字就不错了，这个小女孩却能一枝独秀，真是高手在幼儿园。到底是怎样的家庭才能培养出如此优秀的儿女？本期子牙童趣恰同学少年就带大家走进他的书法世界。他的网名叫润轩阁书法，本名叫许丽媛。2015年出生在宣城一户普通家庭中，父母因为工作原因把小许托付给外公外婆照顾。身为母亲的贾月柳偶然间想起孩子的外公贾潮水会写毛笔字，便想趁着小许待在家中的这段时间，让他跟着自己姥爷学习。起初只是想通过练习磨磨孩子的心性，对于学成什么样并没有抱有太大希望。没成想小许天赋极高，仅用了半天时间便学得有模有样了。让贾潮水感到震惊的是，当时年仅5岁的小许第一次写毛笔字便能做到控笔，能够知晓用多大力度去书写，笔画起落皆有章法可言。能做到这一点的孩子可不多，贾潮水当即有种捡到宝的感觉。他兴奋地将这个好消息告诉了家里人，虽然不明白书法的专业术语，但全家人都看出了小许对于书法学习极具天赋。小许在水写簿上练习了2天后，贴心的贾妈问同事要来了毛笔和墨汁和宣纸，自此小许便正式开始了书法练习。毕竟他还是个孩子，贾潮水想让小许保持对书法的热情。虽然没有教学经验，但是贾潮水因材施教，并未一味的教授他新知识，而是每天定时定量的对小许进行训练，让他时刻保持对书法学习的新鲜感。贾潮水最早教给小许的是楷书，起行转收小许完成的特别出色。眼看自己的孙女这么有天赋，贾潮水对于教导她继续学习充满了信心。在教学过程中，身为孩子的小许难免会分心，为了保证教学质量，每当小许因为贪玩而错过正常授课的时候，贾潮水总会故意好几天好句不给小许讲新知识，让他再次认识了学习的重要性。对于外公的教导，小许不敢违抗，每次都会利用空闲时候用心钻研。贾潮水为了提升小许的积极性，还会给他讲些小故事，激励他继续书法学习。小许的母亲贾月柳还专门注册了一个抖音号，名叫润轩阁书法，用来记录孩子的练字日常。2022年，他编辑发出了第一个视频，没成想竟然上了热门。视频中，小许稚嫩的小手和成熟的书写技巧形成了强烈反差，不少网友对此表示震惊。没想到小许小年纪竟然能写出这么漂亮的一手好字，一时间视频播放量超2000万，点赞高达100多万。正所谓人红是非多，小许的爆红同样牵动着无数网友的内心。网友们纷纷在网上喊话孩子母亲，让他给小许找更加专业的老师进行学习。归根结底，身为外公的贾潮水没有受到过系统性训练，写出来的字体也大多是江湖字体，长此以往怕是会影响小许日后的发展前途。还有一些网友觉得小许有假写的嫌疑，仅上小学的他是怎么做到书写如此熟练的呢？身为母亲的贾月柳面对网上的质疑声，果断地做出了回应。他将小许写的《长恨歌屏》铺在地面上，一共10多米长，纸张从阳台一直延伸到厨房。据贾柳月介绍，这幅作品共有800多个字，全是小许自己独立完成的。在小许学习书法8个月的时候，他又完成了一幅大作字数多达1000字的《弟子规》。期间有不少人想要高价收购小许的作品，都被贾柳月婉拒了。这些作品对小许成长过程而言是极为宝贵的记录，因此相比较卖钱，小许更想自己保留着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许的名气越来越大，网络直播的兴起让不少博主找到了变现的好方法。在润轩阁书法的小黄车里，细心的网友发现在售卖一些文房四宝。对此，贾柳月表示，这些都是工具便宜好用，
只是为了向粉丝们推荐才开通的小黄车，并不是打算靠着这个赚钱。因为有些粉丝想收到小许的墨宝，纷纷在网上留言。盛情难却小许便开始利用课余时间接一些来自网友们的定制，每幅作品价格都不高，大多作为粉丝福利回馈给众人。对此小许也是乐在其中。现如今已经8岁的他，依旧在网上持续更新自己的内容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他的书写技巧逐渐熟练。贾潮水对于小许的教育观念依旧和从前一样，书法学习他不会过多去要求孩子，后续也会给小许找更加专业的老师，让他能系统性的进行学习。假如屏幕前的你是贾潮水，是否也会让小许在相对宽松的环境中成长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哦。